我们刚刚结束了25码的练习，我们现在移动到50码。你相信我，如果你能在50码把手枪控制的游刃有余，你能在手枪的战斗中赢得95%以上的战斗。你相信我 ？OK， 我们现在试一试。50 yards. Let me see what you got. 下期见。